声明，本文素材来自安禄山艺术，作者原创，独家首发，转载必究，拒绝维持，保证不涉实证。说到安禄山，很多人总会将其与杨玉环扯在一起。民间流传最广的一种说法是，当年唐玄宗主张以胡平反，而安禄山很明显是胡人中最会来事的，所以他就得到了唐玄宗的宠信。而为了帮助唐玄宗拉拢安禄山，杨玉环据说主动提出要认安禄山为干儿子，而事实上安禄山要比杨玉环年长好几岁，而且唐朝人认干妈还是有仪式的，要进行所谓的洗三，所以杨玉环也遵照其习俗帮安禄山洗三，也就是洗澡。这画面想想都让人觉得脸红心跳的，而民间正是据此认为这两人有私情。但实际上据《大唐演义》等书籍记载，安禄山长得相当粗犷，而且很胖，特别是那肚子据说都垂到腰上了，每次穿衣服都得有人专门帮他捧着肚子。据史料记载，由于过胖，安禄山每次出门都得骑马，而且那马走断路就得换，否则马容易被压死。各位，就这样的男人位居四大美女之首的杨玉环能看上，所以小编认为杨玉环对安禄山的照顾与友好应该只是为了帮助唐玄宗拉拢他而已。而据史料记载，安禄山此人虽然其貌不扬，但口才不错，情商颇高，所以一般人刚与他接触时总会有种错觉，认为此人忠厚老实，是个可靠的。比如说李林甫吧，当年第一次看到安禄山时，他就是这么认为的。当时西族吐蕃等频频作乱，而唐玄宗又不管事，千斤重担全落在了时任宰相李林甫一人身上。当然天宝年间大唐还是有名将的，比如说毕毅、杜贤、萧嵩、李世之的，但这些人仗着自己与唐玄宗关系铁，压根就没把李林甫放在眼里，所以李林甫就想培养属于自己的大将，而安禄山正好符合条件，所以在他的推荐下，安禄山一路飞黄腾达，一直做到了范阳、平卢、河董三镇节度使。不过不管官做得有多大，安禄山一直很惧怕李林甫。为啥？因为李林甫有一绝招，那就是他能读懂安禄山的心思。据史料记载说，每次安禄山有啥想法刚说出几个字呢，李林甫就明白他要说什么了。这里还有件趣事，说有一次安禄山不知何事前去拜访李林甫，态度有点桀骜不拘，李林甫也不戳破他，而是假装没看见。过了一会，王洪来求见李林甫了，此人是京兆尹、御史大夫，官位要比安禄山高出一截。这王洪见到李林甫却是十分恭敬，而李林甫呢却突然大发脾气，把王洪骂得跟孙子似的，但后者依然很恭敬地听着，大气都不敢出。而这一切都被一旁的安禄山看在了眼里，从此以后他对李林甫再不敢有任何的不敬。